一定！嗯，哎，哥哥，你回来啦？怎么，你又在想你那个杨逢春了？嘿，那个小王八蛋呢？一去就是4-5年，把你的青春都耽误了。哼，他才没耽误我呢，耽误我的是你。怎么会是我呢？长幼有序啊。你做哥哥的不娶老婆，我怎么嫁人呢？我啊，是打定了一辈子光棍，你呢？等冯春回来，你也不嫁吗？啊？不嫁，不嫁。哇，他丢棒，拉可昂，把个家大康，想买包。好悲伤的一首曲子，乔华，你知道他唱的什么吗？嗯，是我们渔村的一首老歌，叫做《捕破网》。哦，你也会？嗯。海边长大的人都知道，人生就像是一张网，一不如意就会有破洞。如果你不努力不奋发，就无法生存。所以在海边长大的人永远不会服输，对任何事永远抱着新希望。嗯，对，你说的对，有了希望才有前途。嗯，乔华，让我们永远记住这番话。嗯